我的鳗鱼、啊。弟弟，你现在是一只鱼哦，爸爸要来切你了哦。哎、啊，先切这里，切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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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切，再来切这里，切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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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切，再来吃这里，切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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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切，再来这里，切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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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再来切中间，好，从中间切，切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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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还有哪里要切，弟弟？你还有哪里要切？还有头发要切，是不是？来，切切切，切切切切切切切，切切切切切切切。好了，弟弟，你现在都已经切干净了，来，走过去给阿宙吃吧，阿宙要吃你，快点。来，已经切干净了，也没有鳞片了，也没有毛了，都可以给阿宙吃了。快点去找阿宙吧，给阿宙吃。什么？什么？没有毛，再继续切，我把毛切掉，毛切干净，阿宙就可以吃了。好了，我切干净了，来去找阿宙吧，去找阿宙给阿宙吃，快点。